盏昏黄的台灯静静点亮，窗外夜色浓重如墨。肖战独自坐在桌前，手机屏幕冷光映在他的脸上。他的眉头微蹙，眼中涌出的泪水如两道无声的轨迹，从脸颊无声滑落。是什么样的一条短信，让他在这寂静的夜里忍不住泪流满面？事发时刻已是深夜近2点，世人都已入眠，但他依然孤身一人，凝视着手机。屏幕里那条文字信息的内容已无法消去，只是留在对话框最上端，像一颗重磅炸弹，冷不丁在他心里轰响。这滴泪水是愤怒，是伤痛，是悔恨，亦或是无奈？在无边的夜色中，他绝非偶然。作为公众人物，他向来以稳重、坚强形象示人，却在这一刻被彻底击溃。此刻，媒体将其定性为明星被情绪击垮的新闻头条，粉丝们纷纷表示震惊与心疼。表面看来，这只是一条短信，可殊不知，背后的动机、内容、关系网，却如冰山之下隐藏着千层结构。要理解那一滴泪，必须抽丝剥茧，从多个角度深度探究。从短信的发信人，到文字本身的选择，再到他本人当时的心理状态与环境脉络，缺一不可。接下来，我们将分为以下章节：短信发信者与关系脉络，短信内容的层层玄机，肖战当时的内心世界，公众与媒体的放大镜效应，心理机制，为何短信那么致命？从角色身份到情感投射，走出阴霾，他可能如何自救？结语：泪水背后的成长与告白。每章深入500字左右，逐层揭示那条短信背后的秘密与震撼内核。首先，要理解那条短信为啥具有致命力量，我们需要厘清发信者的身份以及他与肖战之间的关系。这条短信绝不是陌生人随意发送的情绪宣泄，而极有可能来源于一个与肖战关系密切，对其有深刻情感连接或利益纠葛的人。可能是昔日恋人、深交好友、信任助理、经纪团队内部成员，甚至是极度仰慕者或敌对者。如果短信来自昔日恋人，那么文字里蕴含的痛苦、背叛、期望与遗憾，就不只是希望挽回，而是某种情感的终极宣泄。这个人可能在多年后仍怀念，仍难以释怀，于是选择以一种极端方式表达。对肖战而言，那是曾经温暖的回忆，也是深刻的责任与负罪感交织。若是深交好友，这条短信变成了一次道破真相的时刻。朋友之间或许曾经暗中理解，对方的隐痛早已默契，却在这个节点爆发。短信可能承载着秘密，关于他最脆弱、最羞于揭露的部分。这样的朋友或许早知道他的焦虑、挫折，而在特定时刻用文字刺穿他最软的地方。如果发信人是经纪团队或助理，那么这则短信背后的权力关系与利益博弈便显得复杂。经纪公司可能对艺人形象有意压制其某些真实声音，助理可能背负个人情感与利益诉求。短信中可能提及合同条款、公共形象的处理、对外发言的控制等。对于肖战而言，那就不仅是情绪的冲击，还有职业、信任与背叛的交错冲撞。最具戏剧性的是，如果发信人是仰慕者、粉丝或潜在敌对者，那么这条短信可能融合了理想化情感、占有欲、憧憬与失落。对方或许用文字构建一个他心中最完美的肖战形象，也或暗含责问、威胁、质疑。当文字从梦幻跨入现实，就成了压倒性的重量。无论是哪一种身份关系，他们都决定着这条短信本身具备一种通行证，对肖战极其私密、极易触及情绪核心的通行证，是外人难以获得的高度信任渠道，也是可能成为致命一击的突破口。接下来，我们要深入拆解这条短信的内容与措辞，以及它为什么远不止一条普通的文字。这里的玄机存在于语气、措辞、结构、暗示与空白之间。短信语气往往极具挑衅或哀求性质，可能先以平静开场，随后层层推进，带入情绪低落、痛心与责备。
平静的开头令人放松戒备，而中途突然爆裂的情绪张力让人猝不及防。语气若以我一直以为，开头接着加上可是你从未回应，你根本不在乎，难道这一切对你毫无意义？就仿佛一道裂缝，将他一直构建的安全感打碎。每个文字可能都是精心设计，某些关键字眼如忘记、抛弃、承诺、背叛、责任穿插其中，直击心底。还有反问句、排比句、句末的省略号、生硬的断句，这些都能激发读者的联想与情绪，使空白处自行填充重重意义。更有可能融合古诗文、歌词，引用曾共同经历的语句，勾起他对过去的记忆碎片，让阅读成为一次情绪回溯与自我质问。短信可能并非线性叙述，而是一种时间交错，先提及过去，再跳到现在，最后投射未来。这样的结构让被读者拖入时间迷宫。他先是怀念过去共同时光的暖意，然后看到现实的裂痕，再被对未来的质问压垮。结构中的时空跳跃制造张力，使得整条短信像是一部迷你戏剧，在短短几行之内跌宕起伏。此外，短信中还可能设置悬念空白，比如某一句你知道那天之后我做了什么吗？却没有继续写下去。这种未说出的部分更像一把隐形刀，逼迫对方在脑海中自行填补。哪怕是最坚定、最理性的人，也很容易在这种空白处被无限引向深渊。短信并不只是直白控诉，而在情感层次上进行极细腻的运作。它既可能带着怨恨，也混杂着期望与怀念，既可能是分手的宣言，也可能是挽回的呼喊。更为高级的是隐藏在字里行间的暗示，提及某个不曾公开的秘密，曾经的约定，背后见不得人的真相。短信里可能一句那天晚上我等你等到凌晨，就带出时空、身份、负罪感多重唤起。综合这些层面，这条短信便不只是文字，而是一座情绪的陷阱。在最隐秘的地方，对方用语言铺就逻辑迷宫，戳中他心中最柔软的伤口。当午夜降临，万籁俱寂，唯有手机屏幕在他眼前闪烁。在这密闭、孤独的空间里，他的心理世界被那条短信迅速撬动。要理解为何他潸然泪下，我们必须剖析其当时的心理状态和承受临界。作为明星，肖战常年在光环、关注、高强度工作中运转，他的精神负荷远比外界所见沉重。即使平日表现坚强，也有疲惫累积、边界模糊、不堪重负的时候。在这种脆弱状态下，那条设计精妙的短信就像一根导火线，在累积的情绪上狠狠点燃。他可能早已习惯将责任扛在自己头上，无论是对粉丝、团队、事业，甚至是亲友。他可能认为若有任何过失或错漏，都是自己的责任。这使得短信中的指责、控诉、质问、隐喻更容易渗入他的心底，自责与愧疚交织，让他感受到巨大的情绪负荷。在明星身份的背后，他经常被观众和媒体投射各种期望。他被要求永远阳光、坚强、体贴、全面，但这让他渐渐迷失真实的自我。一旦私人情感被触碰，他便容易在公众形象与真实自我之间交错撕裂。当短信中的控诉正击中那些被压抑的部分，他在公众面具下的真实他被撕开，情绪便无处遁形。此时，他极可能感受到巨大的孤独与无助。即便身边有人陪伴，那个在他心里最渴望理解的人却用文字向他宣泄痛苦。那种被最亲近的人伤害的感受，比陌生人的攻击更令人难受。他害怕被误解、被否定、被放弃。面对那条短信，他可能体会到一种虚弱的无力感，自己无法回应，也无法逃避。在这几种心理状态交织下，泪水便是他最原始、最无声的回应，一种深刻的心灵崩塌与无奈。这条短信被曝光后，不只是肖战独自承担，他迅速被置于舆论显微镜下，被无限放大、解读、曲解。公众与媒体的参与，让这滴泪水不仅是他私人情绪的释放，更成为一种社会议题，一种符号。
媒体常将新闻简化，而路人或潜在反对者可能解读为偶像的弱点曝光情感。